布布啊，布布啊，布布，布布，嘿，小朋友，呼呼，布布，你为什么现在都要一直这样子？你知道刚刚我们呢在拍那个，我去拍那个我单打瀑布嘛，我带他去那个大润发。结果在大润发的时候，我们在逛那个宝宝区，结果这小子因为坐不住那个，他已经坐不住他的那个推车，所以他就开始用他的大招。他现在只要有人抱要干嘛，他觉得不开心，他就会示范给大家看，你的，看。什么脸？他就会开始呢，一直在那边假装咳嗽。他从小就会这样，就会这样。然后你知道现在是那个防疫敏感时期嘛？然后我们周遭的那些妈妈，他们这个是吓死。你刚表情很好笑。那些妈妈整个要差点被吓死。我们想说。干嘛？那想说，怎么小朋友在咳嗽？不是，那只是他的招而已，你都骗人。哼哼，你为什么都要？你哭就哭，你为什么要这样？要表示急迫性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要这样子？你会吓死人，你知道吗？他想说，怎么有小宝宝在咳嗽啊？赶快戴口罩，这样子，哎，你咬我！吃早餐要想睡觉，念2句你就想睡觉。他说我听不下去。阿嬷来了，阿嬷回来了。臭小子，臭小子，臭小子。你看，被我骂不开心，被我念不开心，走掉还瞟了我一眼是怎样？白眼你白眼你爸比啊、哦！今天你够很好不是吗？不同意哦，哎，带你出去玩呢。他说你放屁。什么脸？我带你出去玩呢。他说不好玩。跟爸比出去玩好不好玩？你在吃手手又想睡觉，又可能又把他的松鼠丢到地板上，然后在那边要爬，你看，他现在这快关不住了，快关不住了，快关不住了。啊，小朋友，臭小子！今天晚上我们要出门哦，我们要去找老爸还有妞爸，我们要去吃海底捞，底捞，我们最喜欢的底捞。是谁？是谁？啊，骂你，是骂你，骂你，骂抱抱，抱抱。今天呢，他在那个大家出去啊，他不是他心情不好就会那个，我在逛那个大润发的宝宝区，因为妈妈听到他那边，我吓到，想说，哎呦，我们宝宝在咳嗽，敏感时期不要乱假装咳嗽，要隔离呀，14天呢，14天呢，不能出去耶。对。你看电视，阿妈，你刚刚不在那边哭，阿妈没有抱你，阿妈下来，你又在那边。妈，你根
根本就在看电视啊，你根本没有想要人家抱在那边装傻。嘿嘿呀，开心了，看电视。他说你在那边乱讲。你在那边乱讲。什么脸？什么脸？来来，不要乱咳嗽，出去外面不要乱假装咳嗽，知道吗？哎。